没有告别，已成永远，没有相约，何时再见？真心相爱的情侣未必能走到最后。中华人民共和国告台湾同胞书，中国人民正在受难，要奋斗就会有牺牲。依依不舍，爱的真，天上人间声声唱，对你诉说思念。少年山中海风浪，老六救我，听着哭着我回来，梦醒独怕天佑被你的出卖，我是春风依旧，仿佛初秋，红色的梦，白色的月，刚才最后一响，相伴着你。你还是不是个共产党员？默默轻声，两个世界不能远，谁家温水不救，那一年的冬天，我写完了一本书，他的军统生涯。书里的主人公郑耀先是我的父亲。不，他不是我的父亲。自1927年4·12政变起，国民党开始抓捕和屠杀共产党人。第一次国共合作失败，国民党从此向共产党内部派遣特工，这些特工后来多半下落不明，能够潜伏下来的仅是一少部分。其中的一份73人名单被号称中国盖世太保的戴笠掌握，是军统的核心机密。等他吐出那份名单的下落，不然咱们打入空虚的兄弟可就死无葬身之地了。人到这份上，差不多应该送出去了。所有刑具都用遍了，骨头铁硬，有种吗？
德哥，你娘们嘴太硬了，看看你吧。算你遇上好人了，给了你重新做人的机会，没想到你却不识好歹，年少女子如此辜负大好青春，身体发肤受之父母，万不敢自己毁伤，我真心为你的双亲感到深深的遗憾。在你成为烈士之前，这是你最后的机会了，怎么做就要看你自己的了，何必摆出一副油盐不进的样子，毕竟年轻也算漂亮，所谓为贵党尽忠，意思到了，差不多就行了。你有话想说？我听不清，你想让他靠近一点？你很狡猾，我一旦靠近了，恐怕你会把我的耳朵咬掉，报个小仇。我知道你恨不得一口咬死我，想跟我单独谈谈啊，你们先下去。是啊，刘哥。想说什么？只要能让你死，歇了吧，刘哥，局座那边怎么交代啊？戴老板那儿，我去说。曾美仪还是什么也没找吧？这不很正常吗？这么些年，能主动招供的共产党，我就见过两个，一个是张国焘，还有一个就是他的老婆。老刘，我们该怎么办？事情没有结果，你我都脱不了干系。真他妈见鬼了！巴掌大点的宿舍，几乎是掘地三尺。这曾墨仪能把那份名单藏在哪儿呢？你老六都找不到，那别人更指不上了。四哥，你当我有多能啊？我又没长三头六臂。钟同也去了现场。他们这手伸得够长的呀。有他们什么事儿啊？那帮人啊，就是一群绿头苍蝇，见个鸡蛋有缝没缝都要扑上去盯上一个。何况军统电信处祸气萧墙，还真就藏着个共产党。戴老板发话了，明天你亲自送曾墨仪上吗？
还有完没完？戴老板这是要干什么？不信任我可以抓我，审讯室里边加装监听，现在又让我动手杀人，我是厨啊？搞他妈什么偷瓶撞啊？老六，当我是共产党，干脆就把我和曾洛伊一块拉出去毙了。也就你什么都敢说，我有什么不敢说的？你不光敢说，还敢做，还敢拔尖天气。我是不想让别人听我的强哥。我听听你强哥怎么了？ 也就是戴老板派你四哥来，这要是派别人，我就不是拔尖听器了，我拔了他的耳朵。老六，你就是长了三头六臂，你以为你的脑袋长在哪儿？在自己的脖子上，在人家戴老板的裤腰带上。好了，别生气了。 戴笠怀疑我了，你咋晓得的呀？沈曾墨仪的刑讯室里边，加装了监听器，而且戴笠下命令，要我亲自送曾墨仪上路。人家拉不出名单，正常。你要拉不出来，那就不正常了。我说戴笠那个老鬼，不怀疑你，怀疑哪个？ 虽然说曾墨仪必死无疑，有我的参与，这就又成了一笔糊涂账。你自己不糊涂，那不就行了吗？哎，这些年，我早就分不清楚自己是红是白，是人还是鬼。再这么下去，即使敌人不收拾我， 我自己也崩溃了。我认识你十多年了，你能不能说点其他的？好烦哦！我忍了十年，我不知道接下来我还要忍几个十年。我这一辈子还能活几个十年？有话就说，有啤就放。 我什么时候能活得像个人？那得等组织上需要恢复你成身的时候啊。那如果组织不让呢？那我就代表组织提醒你，你就是军统的王牌特工，戴笠手下八大金刚的老六，你就是心狠手辣、人人得以组织的刽子手，你就是所有共产党员 欲除之而后快的军统六哥，真要写。可是总是这么下去，我会发疯的。即使我的身份不暴露，那有一天可能就被自己人干掉了。那我就没得办法了。你自己也想一下，你算一算，死在你面前的自己人有好多个。 我们组织上有很多人啊，做梦都想把你吃了，连骨头渣渣都不给你留下来。你还想做啥子？想救出曾墨仪？我告诉你，不杀曾墨仪，下一个被拉出去枪毙的，就是你。过不了戴笠这一关，你。 一个瓜兮兮的包起，这十几年的苦就白受了。等等等等，我儿子，我们四外大军要开赴关外，陈真儿要回家了。
杀死东北人，陆汉卿，别他妈蹬鼻子上脸，向府邸抽薪啊！鸡毛！我们唱着国际歌，认了苏联老大哥为亲，以为大家都姓马列了，就是同一个祠堂的同族。谁知道人家在栗子面前还是认了正统的国民党。我说不行，解放区。 需要党底的干部。我说不行，你没听见是不是？那是组织上的决定。组织上的决定也他妈不行。你咋死了？疯了！我他妈就是疯了。你要怎么着？疯疯疯疯疯疯了疯了！你疯了，我能把你咋办？这山城市里军统六哥的地盘，你要是觉得巴适。 把老子抓到望龙门看守所，那就是眨巴眨巴眼的事情。人家要走了，怕见不到你，让我把这个交给你，不晓得好歹。老子要不是看到你可怜兮兮的样子，哪个跟你说？人家后天就走了。 水等等的，曾某一一被捕，我们在国民党军统电信处的这条线可就要断了。我知道，在军统高层。 还有一个我们自己的人，代号风筝，他一直就是你的单线联系人。我们能不能请他帮助我们救出曾墨义？上次不是你我在上海搞地下工作的时候，再说。 组织上还有规定，咱彼此之间不能横向联系。你已经坏了规矩了。望龙门看守所，骨肉金汤，对你那个老瞎子老鬼，现在正巴不得我们行动。曾某一被捕，要不是风筝，谁还有那个本事？ 能把国民党73名潜伏特工的名单搞出来，所以我们必须保证风筝的安全，要让它像一把尖刀，一直插在敌人的心脏。要在最危险的时候给反动派致命一击，不是有重要价值的人物，不能让他去做。 晓得，曾墨义是你的下属，你派他潜伏军统，刀尖死血，在钢丝身上三生死死好几回了。说实在的，你勾起了我的好奇心。如果不是保密条例的话，我还真想知道这个风筝。 到底是谁？
人给你带来了。把领带打好，扣子扣好。这行不行？又不是结婚。我不喜欢拉他的兵。去准备吧。这。交给了组织，并且送到了延安。从此，那73名国民党潜伏特工再也不能为军统提供情报了。消息，你还有什么遗憾的吗？刘哥，准备好了。送你上路的是你的同志，求你不要恨他。收尸吗？如果没有的话，我会给你打副棺材，板子不会太薄，够你遮风挡雨的了。怜香惜玉，我也懂。不怕死吗？怕。年纪轻轻的就死了，图个什么呢？信仰。好吧，你现在有两个选择：第一，说出那份名单的下落；第二，你可以高呼“中国共产党万岁”了。雄兵队，向左向右转！第一次开干。没有告别，已成永远；没有相约，何时再见？红色的梦。
世界不能怨谁将一切改变。老四啊，你看局座会满意吗？局座满不满意不在于老六怎么做，在于你这个监斩官怎么跟局座说。那倒是，实话实说吧。不是自己人谁能对共党这么狠？这以后怀疑人要有根据，听风就是雨，万一是人家共党的反间计呢？亲者痛仇者快的事会令自家兄弟寒心的。哪个常设副竟在戴老板面前瞧老六的舌头？不过话又说回来，老六这么杀女人可有违人和，他这辈子和共党的仇算是解不开了。谁叫共党老想要他的命呢？干咱们这行的总得给自己留条后路，那得有后路才行啊。谁像老六那样顾头不顾腚？老六的头面撞地上来了，赶紧去面见戴老板吧。先生，内线来报，鬼子六已将曾墨仪密采了。戴笠那是在考验他，可即便这样也不能证明他完全可靠。你为何认定鬼子六有问题？曾墨仪潜伏在军统电军处，偷走了那份73名特工的名单，将戴笠安插在共区首脑的一部分心血顷刻之间付之东流。曾墨仪在得手的同时暴露了他共谍的身份，仓促中他只可能将这份名单带回宿舍，可现在这份名单既不在他身上，军统在这间屋子也没找到，难道他会不翼而飞？所以您认为参与缉捕和审讯曾墨仪的人一定会有问题？那份名单就藏在转动的换气扇上。知道我为什么又回到这里，可是第一次出现场时这个细节被我忽略了。我都能想到的地方，鬼子六那么能干的一个人他会想不到？真的会是鬼子六拿走的？又得忙活了。鬼子六这个天杀的从来就不让人省心，每次密采完以后他都会去刮个脸。虽然说曾墨仪必死无疑，有我的参与这就又成了一笔糊涂账。哎，这些年我早就分不清楚自己是红是白。那我就代表组织提醒你，你就是军统的王牌特工，戴笠手下八大金刚的老六，你就是行横收了真正得以阻止的鬼子六，你就是所有共产党员欲除之而后快的军统六哥曾耀贤。父母恪尽职守，曾墨仪同志这些你都做到了，唯独没有做到的就是不被活捉。结果
惨死在了鬼子六的手上。游击队的兄弟们都到了，就在楼下。鬼子六，狗娘养的，我一定要让你血债血还。我是秘书科江欣，戴局长命令我通知您，晚上去神仙洞大公馆见他。戴局长，几点？九点。来来来，吃碗生意了啊！哎，味道很霸道的哦！哎，担担油，担担盐，还有多吃的。来来来来知道有什么事儿？我想请你吃顿饭。我吃过饭了。你吃的呢？那是早饭。我想请你吃的是晚饭。喜欢吗？郑长官，你找我还有其他的事情吗？我有个问题，我拒绝回答你所提出的一切问题。我的问题很简单，你是不是觉得跟我吃顿饭委屈了自己？是不是？我是中统，你是军统，中统军统老死不相往来，这个道理你应该比我清楚。五年了，你拒绝过我多少次？半点脸面都不给我留。就算是戴老板在山城这个地方，也不能这么待见我吧？嗯，你可以去军事法庭告我，就说我当街调戏民女，癞蛤蟆想吃天鹅肉。
看把你给吓的，你总给这活阎王钉子碰，你就不怕他报复你吗？谁让我一见他就心烦呢？他呀可是出了名的心狠手辣，你就别由着性子，不要和他顶着来。他害死我们中统那么多人，要我给他好脸色看，下辈子了。你还敢这样说？你知不知道得罪他的人没什么好结果的？这就是我为什么不想理他的另外一个理由。阴间阳间不知道有多少人要找他报仇，我可不想招一身腥。走吧。下去吧。鬼子六，军统的顶级特工，代理跟前的红人，一表人才啊，能文能武，人也不小气，很多女人都争着跟他好，可唯独这个陈真儿例外，一见他就烦，回回都跟他顶嘴。可他呢，却不急不恼。一物降一物吧。不，反常即为妖。你真相信鬼子六有那么大耐心，五年里就追这一个女人？陈真儿是羞花闭月，还是沉鱼落雁？这话里有隐语。你把五年，你拒绝戴老板。地方，带剑留下，其他的都擦了。这不是一句牢骚话，你发现哪儿怪了？剑，剑，他要剑什么？若是睹物，应该用看或瞧。只有对人才有见。那他在什么地方？要见谁？你再看看。老地方，见。几点？五。再想想那句话。半点脸面都不给我留。五点，五点老地方见。想瞒天过海，还是露出了狐狸的尾巴。如果是男女间光明正大的交往，那程真儿和郑耀先何必要偷偷摸摸？约会都使用秘密。中统军统明争暗斗，单这一点就可以成为他们款曲暗通的借口。另外，戴笠给军统立下了六不准的家规，其中第二条就是不准在抗战期间结婚。宣称要先国后家，公而忘私。鬼子六可不好对付啊！以往他留下的香儿就没有不抹毒药的。那该怎么办？能怎么办？鬼子六的屁股摸不得呀。那程真儿的难道也不能碰？说句实话吧，我跟鬼子六打了这么多年交道。我还从来没有赢过他。你呀，年轻气盛，不服输，越强的对手就越要跟他比试。但是鬼子六不同，他能把你的斗志刹那间销毁掉。
片甲不留。照您这么说，这个人绝对不能留。太危险了。8年前我刚认识他的时候，就知道这个人不能留。4年前我被他算计，就明白他太危险。可是直到现在，我都拿他没办法。若不是钟统和军统还没有撕破最后一点脸皮，我和他恐怕早就有一个已经躺下了。共党游击队今晚9点在镇妖仙去神仙洞代公馆的路上，要对他进行刺杀行动。情报可靠吗？呼号、波长和频率就是共党在山城的地下秘密电台。1周前，我们刚刚破译了他们的联络密码。哦，程真儿也截获了这封密电，不过他并没有做抄报记录。他知道我们破获了共党的联络密码吗？正在交班，下去吧。天上掉馅儿饼了，共党要帮忙，我们何不借刀杀人？